视频开始前还是老规矩哈，正在看视频的朋友哈，麻烦帮我视频点个赞，点了赞的朋友可以扫描二维码加我助理，找他领一份日本蜡烛图技术精品课程。好了，接下来我们回归正题，先说两部电影的名字哈，看大家有没有听说过。第一部的话呢，就叫做《断背山》，第二部就是《毒液》。这两部电影在全世界哈都能叫得上号。那我今天的视频哈要讲的主人公呢？ 就是这两部电影的这个女演员，美国知名的演员米歇尔·威廉姆斯。为什么今天我要说起她的故事呢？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百度百科的一些介绍。除了一大串的演艺经历之外，米歇尔有一项经历特别显眼。在1997年，米歇尔参加了罗宾斯全美交易竞赛，用10000美金在1年时间里获利10万美金。 并获得冠军，而且这个成绩哈，在历年的所有的这个比赛记录里面排名第4名，是不是很牛哈？反正哈，同样作为这个市场上少有的女交易员哈，我对她还是比较佩服的。而且呀，她还是著名的这个期货交易大师拉里·威廉姆斯的一个女儿。拉里·威廉姆斯哈有多牛呢哈？她曾经参加美国期货交易大赛，也是用10000美金哈，是做到了110万，这个记录哈至今保持着世界之最。米歇尔曾在这个一次采访中表示。 他父亲从小就会在家里面教他怎么样交易，什么样的图表，什么样的一个指标，他从小对这些东西哈都是比较熟悉了。可能也是基因里哈自带的一些投资天赋，所谓是虎父无犬女哈。如果哈以后我有了孩子，我一定会把他培养成职业的一个交易员。尽管在投资上天赋出众，但米歇尔的梦想却是当上大明星。 15岁开始出演电视剧，也许哈是在那个时候心里的演员梦哈就种下了。17岁，也就是在1997年获得全美交易大赛冠军之后，他在随后的1998年到这个2003年期间就陆续成功出演了好几部爆款电视剧。再之后，米歇尔的花路哈就走的是步步高升了。他闯进了电影圈，在2005年参加了世界名作《断背山》，他凭借出色的表演获得了奥斯卡金像奖和这个金球奖最佳女配角，然后又是一路拍拍拍。 后面哈就是我们比较熟悉的电影了哈，米歇尔在18年和21年连续出演了《毒液一》和《毒液二》的女主哈，也是广受好评。作为第一个在美国罗宾斯期货交易大赛的历史当中获得冠军头衔的女性交易员，米歇尔毫无疑问哈也是非常的出色的。同时，作为新时代女性，米歇尔能把自我的一个价值发挥得如此淋漓尽致，也是很值得大家学习的。我们在老地方哈也一直鼓励大家一定不能死交易，永远是两条腿走路哈，不仅要用心。 学习交易，更是要把自己的这个工作干好，把自己的本来专业做得出色。我们常说交易是盈亏同源的哈，那同样的道理，本质工作干得好的人，自然也是更容易做好交易的一些人。当然哈，如果说你想更好的、更快的学习交易，可以跟我的视频留言，我教你方法。也可以关注我们的公众号阿萨社区留言，老地方学习哈。我们一群人一起走。好了，今天就说到这儿。如果你有更多有趣的交易故事，欢迎留言。我是黄老师，关注我，带你开心交易，不迷路。